从昨天到今天的盘面，我们印证了一件事情，在短线之间呢，美国股市最主要的一个因素，美元的走势。嗯，现在美元不能太强，美元要稍微的走弱，美国股市才能涨。才会涨，所以呢，这个就是一个担心呢。在这个礼拜四呢 ，FOMC 的声明会取掉耐心的一个字眼。所以昨天呢、其实美元指数昨天也是没有跌多少啊，但是呢，这个从上个礼拜五收盘的100点的正式关卡，它下跌了0.63%，其实跌不到1%。哦，是下跌0.63%。OK。好，然后只有99.69%啊，那等于还是在这个百点的这个边缘。但因为这个美元的稍微走软呢，美国股市道琼昨天就涨了200多点。相对来讲，德国股市一天也是涨200多点了、现在是12000了、但是呢，那个是欧元跌，让德国的出口呢大为增加啊，所以它有十足利多。但是现在美元太强的话呢，美国的出口是不利的。结果我们反映到这个昨天呢、台北股市不是被外资调节90亿嘛？是啊，那这个我们的曾祖伟呢又提出了这个外资呢现在占台股的市值37%，历史新高啊。但是成交量是占了25%，那高档呢散户没有进来，散户的比重呢去年底还有58%呢，今年二月已经降到了53%。好、啊，所以散户的比重一直在降啊。所以呢，完全这个大盘看外资的脸色。那现在外资呢，取决于什么？美系的外资啊，虽然这个欧系的外资在前一波呢，可能啊把一些热钱呢从这个欧洲的一个 QE 啊也外溢到这个台股来，但是呢，以整个外资的这个比重来讲，美系的外资显然还是强过了欧系。所以现在美系的外资很担心呢，美元续强啊，美国会升息，所以他就在台股来调节。上个礼拜不是卖超了300多亿嘛？啊，那昨天又90亿。那今天呢、美元一跌，哇，那这个外资的力道又来了啊，所以今天就开盘了，涨了100点。所以呢，这个这样来来回回，当然你现在即使盘，你现在在看，现在美元指数又有点小涨啊，有点小涨。所以今天这个能不能啊，这个持续下去啊？今天反弹收复月线没有问题嘛？因为昨天跌破月线，这是第二度的测试月线，但是能不能维持？那老实讲很难讲啊。你不要到今天晚上的时候，美元指数又回来100点，那明天台股又下来了啊，变成这个老实讲，这个就很难判断。不过今天盘面来看啊，我们倒发现一个比较大的特色，因为我们刚才提到这个盘呢，完全都是外资。完全的外资，那外资的这个选股啊，我想就比较理性一点。所以今天盘面呢、我们从开盘到现在似乎已经看出一个端倪了，就说它在本益比的一个修正，本益比太低的成长的股票，业绩不错的股票就起来啊，但是你本益比太高的要小心啊，要小心，因为你除了礼拜四你有把握说这个耐心呢、这个字眼没有被拿掉啊，假如没有被拿掉的话，美元一定跌。免跌的话呢，这个台北股市呢，外资一加码，马上就冲上去了。但是万一啊，这个耐心被拿掉的话，美元强，那你要小心，这个本益比高的股票可能会被修正啊。那先我们讲今天比较本益比低的，有表现的股票，我们看一下最近我们提到的这个生化甲、宏杰科，对不对？已经一开盘就什么呀，攻到这个涨停板。嗯。啊，为什么？去年第四季的单季它是1.7 ，EPS 1.7，毛利率呢？达到了这个空前的高点了，29%、啊，那全年是2.76，啊，配息了2块。那今年呢，很多人都估计它的 EPS 呢，就从差不多5-6块，甚至有人看到7块。当然，这个都是市场的预估的数字啊。但是呢，以市场预估的数字呢，算它的本益比是偏低的，啊，这是第一档。那还有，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盘面里面的这个，我们先讲运输。因为油价又来到了一个低点啊，所以昨天强势的这个万海今天又强势，而且注意一下，今天它创下了波段的高点啊。那为什么？因为它去年就有3块，那很多人估到今年呢、直逼了4块，那这本益比又偏低啊。那这样的联动现在已经联动谁？长荣海运啊，很多人也预估了，在这个油价下跌、节省这个运输成本的情况，长荣海今年的 EPS 也有相当大的一个进展，甚至有人看到2块以上啊，这个也是市场的估计。所以现在长荣海怎么样？大涨了4%。再过来我们看一下，南韩的这个面板 LGD 昨天大涨了3%，
啊，有市场啊，南韩的券商说这个 LGD 第一季的获利呢会优于预期啊。那当然，国内的这个面板大厂友达啊，也大概第一季是比较差，我们估计它第一季会比去年第四季衰退啊。不过呢，这个第二季以后呢，会开始有比较强的表现啊，所以它最近的股价也开始这个稳住啊，外资也在这个做了一个回补啊，那现在涨了一趴多啊。但是呢，我们来看反面的股票啊，我们先讲的联发科啊。联发科的话，昨天有这个他前手机的这个晶片最高主管投效的这个竞争对手啊，展讯啊。那今天有传出了这个中国的手机的这个晶片呢没有一起，那现在高通在大杀价啊，所以3G 的这个晶片呢，这个杀得一塌糊涂啊，所以呢，整个投片量可能会下修一成啊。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其实联发科的本益比没有很高。好，我们只要估它接近2830的话，大概15倍。但是重点它不在本益比，它在今年的 EPS 可能没有办法突破去年的水准。去年水准30块嘛？对，去年是30。好，那今年要变成了很高，好，比如30几的话，这个难度就蛮大的。所以呢 ，IC 设计你现在分成两派喽。啊，我们就以这个龙头的联发科，因为它是最大的 IC， 15倍当一个分水岭。那高有人30几倍、欸，有人30几倍啊，有人40-50倍的，那怎么办？好，那这些股票小心。好，为什么？现在正规军的低本益比开始起来，那这种啊，过去呢，只有一个题材，但是炒高了它本益比的 IC 设计要小心。现在已经很多档，我们不要点名了哈，很多档已经开始翻黑，但是也有像巨基啊，现在攻到涨停，因为它 EPS 有5-6块的水准，本益比偏低。再过来前阵子不是 Apple Watch 然后带动蓝宝石基板吗？是啊，那但是呢，蓝宝石基板这些公司看起来本益比都没有达到了那个偏低的一个水准啊，所以目前包括兆元这些啊前波涨多的 IC 设计目前开始翻黑，这个老实讲也有可能暗示资金会轮动啊，因为虽然这个答案在礼拜四的凌晨呢我们才知道 FOMC 的一个措施啊，但是国际的资金似乎有押宝啊，也就是说，这个欧洲的股市强势，这个是很难改变，因为欧元还在跌，啊，跌了以后它资金的这个宽松，然后呢，像这个德国的出口的增长啊，那这个部分是比较 OK 的，但是美国很可能啊，这个强势的美元呢会维持一段时间，所以美国股市可能会下来。那美国毕竟是全球市值最大的市场，那各位都知道，这个在去年啊，这个大陆的股市已经超越了日本，成为全球市值第二大的股市嘛？啊，那这样的话，那个钱，你说我现在讲减码美国，假设我是一个国际投资者啊，我现在看到强势美元，我去减码了这个美国的股市，那我还去追高那个欧洲的股市吗？我可能不会，嗯，好，我可能会加到什么？加到中国，因为它的这个市值也蛮高的。那我们看一下昨天的这个上证呢，在两会结束之后呢，上证还有深圳啊，都已经这个突破啊，那一大一小了，上海是大型的啊，深圳是中小型的，都已经突破了这个前次的高点。那上证是去年涨了53% 啊，那一二月涨多整理，那等到了这个两会结束之后，政策盘嘛，大陆股市啊，什么牛市啊、熊市啊都不是了，它是政策盘了，哎，所以呢，政策又要引动一波。啊，李克强说，哎，今年达成 GDP 7%有难度，但是我们的工具很多，我们的工具很多，哇，这里就留有想象空间嘛，你要拿出什么利多出来啊？那刚才这个评鉴提到的这个上证指数啊，3478这个位置，就是2009年8月所创下的，因为当时4兆人民币在救经济啊，拉高那个最高点，然后就进入了5年的空头，所以今天上证能不能有效的攻克3478？哇，这攻克了以后。绝地大反攻啊，绝地大反攻。那当然第一时间会拉动的是陆股的 ETF 啊，但我们现在看所有的 ETF 呢，这4-5档呢都还没有过前高，但是呢陆股的大盘已经过前高，所以照告理表彰了这个追踪了它的这个一篮子的这个股票应该要过前高。那目前最接近的是0061的保护神啊，因为可能最近的外资有在加码，好，外资也有嗅到这种气氛的，你看最近这几天他买超的这个个股当中，他有保护神啊，嗯，那现在已经非常接近他前次的高点，那剩下的像原商增的 FB 商增的 FH 复升啊，
应该理论上这个陆股假如能过前高，它会跟进。那必须要等到陆股的 ETF 呢过前高之后呢，其他的中概比较贴近这一次政策的这些中概才有可能表现。